大家好，现在我们要进入特尔德的城市公园，它的全名叫圣胡安城市公园。当年三毛在这个岛上生活的时候，经常到这个公园里来。书里面也有许多描述这个公园的地方。城里的旅游局呢，为了吸引游客吧，在这个公园里特别设立了一个角落，叫三毛角落。所以现在我们去看看。文革的时候，这个文化的贫乏，没什么书好看，所以改革开放这个的时候呢，这个港台对大陆的影响很大。当时呢，就是邓丽君的这个歌曲，然后金庸的武侠小说，然后三毛的流浪的文学，这些呢，当时一进到大陆呢，很快就火。那么作为这个港台文化里面，三毛的成名呢，当然他是在西属撒哈拉这个成名的。因为三毛的写的故事呢，撒哈拉的故事呢，就是非常奇特，他把什么事情都写得非常有趣。那么另外一个，当时我们小的时候，世界都不知道是什么样子，所以看他的这个文字呢，就觉得非常有趣。所以也就是很多人就是想探索世界，想到国外去看一看。主要是他的文字就是很特别，能把这个平淡的孤单的生活描述得很生动，就是给我的印象也很深刻。时间线是这样的，就是他移到这个岛呢是76年，74年结的婚，然后75年呢是在西属撒哈拉住，然后呢，这个76年的时候，因为摩洛哥呢搞了一个这个叫和平进军，发动了35万人和平进军，就是说他认为西属撒哈拉呢是他们的国土。西班牙当时是在内战当中，所以国王就下令撤了。所以76年的时候呢，三毛他就搬到了这个岛上面，所以买了房子，就住在这儿。那么三毛的这个从时间线来说，76年大家都知道中国发生很大的变化。那么76年呢，实际上三毛已经出了2本书了，已经是比较有名气的一个作家了。因为他最早的时候74年就开始写作，那么最开始的文章呢，也是发在台湾的这个报纸上面轰动了以后，最后他就结成了这个小集子，也就是出了书。那么最后呢，就变成了一个这个三毛的这个27本书，也就这么来的。我们从公园里逛到这儿，发现这儿还有一个门，到外面一看呢，这儿就是三毛角落的牌子。如果从这儿进呢，就直接可以进到三毛角落。这就是他出的书，给他做成一个椅子的样子。看看，这还有开场白，这是开场白。把它这很有创意啊，把书做成椅子。就是还第18页，第17、18页开场白。上面应该是西班牙语介绍他的生平，然后这边呢是他的中文字。这儿呢是三毛之路角落，就三毛公园角落。那么我们现在人站在这儿，但最主要的，他经常去这个 church 的是这个 church，就是这个教堂。然后三毛之路的话呢，他经常去的一些地方。那么估计这儿是一个，这是2，然后这是3个。我们一会儿呢，就是把这个3个都去访问一下。三毛之家，我们先看这个地图，是一个非常圆的这么一个火山岛。那么最高的地方在这儿，那么三毛的家在这个海边，机场大概在这儿，最繁华的城市在这儿。这个群岛里面也是这个比较繁华的，有游轮可以停在这儿。这个呢是小三毛橄榄树，是在2016年初春种下的，以纪念她献给她丈夫荷西
的著名诗歌《我梦中的橄榄树》，它来自橄榄树的故乡安达卢西亚，因为西班牙呢是最重要的橄榄树的种植国家。那么这个2016年他已经去世了，是别人给他种的。那肯定是后人，就是别人给他种。三舅呢种植的这个橄榄树品种呢是这种品种，就是三舅，就是这个公园的名字。这个三舅它没翻译成中文，它是加利纳群岛的特有树种，它也被称之为野生橄榄树，可以长到12米高。这儿介绍三毛，他有他的图。他1943年3月26日生在中国大陆的重庆，那现在活着的话也挺大，70、80岁了，感觉是台湾知名作家，他的真名叫陈平，但是大家都叫他 Echo 陈。那故事我们再看看来看这个雕塑，也很有趣，它好像像海石。这个雕塑挺特别的，火山石，火山石拿上来的吧？有红的，有黑的，涂了一些红色，就变得与众不同了。哎，可以坐在公园逛累了，可以坐在石头上。是啊，它染了色，一部分刷了漆，一部分没有漆。那这儿还是比较安静的。三毛他还学过滑旱冰。我印象里面好像书里面是写了，就是说他在公园里面学旱冰，然后在教堂门口的这个广场也滑过。这边是一个小游乐场，它这个肉嘟嘟的，但是它杆子已经很大了，所以它这个就保持不让它长大呗。这个好像是。哟，结这么大的这个豆子，这么大，没见过。去阿根廷的时候，你也没见过那么大的呀。一串花，现在呢是小细细的果子。的都是椰枣树一串串。这个树比较小的，长得很小，上面的一串串黑黑的。这是一个攀岩的地方，所以他们就不用去健身房了，这儿啥都有，都是免费。挂下来以后都变成一个大粗根了。这是热带植物，仙人掌，小喷泉。谢谢大家收看，欢迎订阅点赞，我们下期再见。